PT3终于考完了。我们还是继续来学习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云，欢迎回来我的 channel。我知道 PT3考完了，所有的学生应该都很开心吧？那么虽然说 PT3已经考完了，可是学习方面呢，我们还是继续要学习的。只是暂时呢，星期三的晚上我会和你们分享一些比较课外的一些知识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个感觉呢？就是有时候当你在没有事情做的时候，或者是就算你很认真的在做一件事情的时候，你会开始打哈欠，而很奇怪的事情就是，有时候当你发现到你旁边的那个人在打哈欠的时候，你自己也会跟着打哈欠呢。所以今天我和你们讨论的课题就是打哈欠为什么会传染。说到打哈欠，我们通常会跟疲倦联系起来，可是有时候很奇怪的是，明明你没有累，可是当你看到你的旁边的人开始很奇怪的是，你会在突然之间好像也觉得我好像累了。科学家对于这个的解释呢有好几种。第一个解释就是，这是你的大脑给你的 signal 说你现在头脑已经没有氧气了，你需要靠一个动作赶快吸取更多的氧气进来，不然的话你的头脑就要缺氧了。这个呢，就好像在你学习的时候，其实我们学习的时候，我们需要用到大量的精神，而为了要补足你这个精神，所以呢，你的大脑就急需要大量的氧气。然后当你集中精神的时间太长的时候，你的头脑就会开始出现一个缺氧的状况。而你的头脑在运行的时候，就是说当你在现在你在做我的 math， 当你在做我的 math 的时候，你必须要有很高的专注力，而这时候你的头脑就好像是你的电脑里面的 CPU， 或者是你的那个手机里面的 CPU。 所以呢，当它在运行的时候，它会产生热能，你的头脑其实它这时候它也需要降温。那你知道，如果我们的电脑里面的 CPU 如果它太热的话，那么有可能你的电子板会烧掉。那你的头脑要是它缺氧了，它太热了，你没有让它给予它足够的氧气的话，那么你的头脑有可能也会过热。所以这时候呢，你的头脑就会下一个 order， 找一个动作 so that 你的身体里面可以快速的吸取更多的氧气进来。而其中一个方法就是打哈欠的方法。第二个解释就是很简单的情绪感染。那什么叫做情绪感染呢？情绪感染就是说，人嘛，很容易就给你身边的人的情绪而影响。我打个比方吧，如果现在你的朋友们大家聚在一起，然后说一些好笑的事情，那这时候你应该不会全部人都在笑的时候，然后你一个人突然间心情很 down。 你的心情很 down， 很可能就是一开始的时候你心情就不好，但是你很少会因为那个聚会很开心，然后突然间你就觉得你的心情非常不好。我再打个比方吧，今天你开开心心的想来上我的课，然后突然间你电话响了，你拿起手机，然后你的朋友就说，今天我有一点不舒服，我不是很想去补习了。然后这个时候你的情绪其实就会很奇怪的，会随着你的朋友的情绪而变成很低落。然后呢，你即使来到我的补习班，其实你的情绪会被你的朋友带着走，你不会开心的来到我的补习班。这就是所谓的情绪感染。所以呢，当你在看到你旁边的人因为很累而打一个哈欠的时候，或者是他纯粹的就是一个哈欠，然后呢，你就会有一个 signal， 你会有一个讯号说，哎，这人累了，所以他就把那个累了的那个感觉传达给你，然后你自己的情绪也被感染了。第三个解释，人类呢，我们有不由自主的模仿的能力，而这个模仿的能力其实是挺强的。我打个比方吧，如果今天你去到篮球场，然后呢，你在篮球场上面看到有一个人，他灌篮的那个姿势非常的帅，
好吧，你没有想要去模仿他，可是下一次当你自己在篮球场上的时候，当你把球拿在手上的时候，你的头脑里面你会不自禁的会想起那个画面，所以这时候你的动作就是那个动作了，你就模仿了它。我再打个比方吧，现在你们的手机的科技那么的发达，所以每一天你们会接受很多外来的信息。我打个比方 ，YouTube 嘛，你们应该都非常熟悉。我发现到呢，很多人很喜欢从 YouTube 上面呢学习一些怎么拍照的技术。好吧，今天你就看你的手机，然后你看，然后有一个题目是说，怎么拍照才可以显示出最帅？或者是最漂亮的那一面，然后你发现到，我打个比方罢了 ，OK， 你发现到原来，这样子拍照其实是看侧脸，看侧脸就是很帅或者是很漂亮的一个动作。那么下一次你跟你的朋友一起去玩耍，或者是一起去外面玩的时候，你们要拍照打卡嘛？所以当你们在拍照的时候，你就会不自觉的想去模仿你看过影片的那个男生或那个女生，也要跟着这样子拍。好像不对啊，这样子拍才是帅的，才是漂亮的。这个就是所谓的模仿能力。当你身边的人开始在打哈欠的时候，你也会模仿他的动作。我觉得嘛，打哈欠大概是人类因为在重复性的做同一个动作的时候而感到厌倦，然后所表达出来的一种情绪。而这个情绪是一个默认的模式。什么叫默认的模式呢？就是大家都知道的，当你有这个动作的时候，正在表达的是你的那个情绪是什么。我打个比方，一直以来当你哈哈大笑的时候，没有人会觉得你现在的心情是非常糟糕的。当你在流眼泪的时候，一个人躲在旁边，没有人会觉得你是开心的，因为大家都接受流眼泪就是一种伤心的表达，哈哈大笑就是一种开心的表达。所以呢，打哈欠对于大多数人来讲，我们都会认为那是一种表达你厌倦的方式。所以我打个比方吧，你现在正在跟人家对话，或者是你的老师正在上课，然后呢，你觉得那个老师上课的时候内容并不能吸引你的注意力，所以吧，你要表达你的厌倦，你就会开始打哈欠。再来一个例子吧，好像你现在在跟你的朋友对话，你不大想要跟你的朋友继续那个话题了，所以你就会在他面前，即使你不累，可是你会做这个动作来表达，其实你的话题其实没有那么的有趣，你在暗示说我们是真的累了，我们是真的厌倦了，我们真的是不想再听你说话了。这个呢，你要怎么解释呢？我打个比方，你现在很认真读书，可是你读书的时候，其实很多时候你会看1行、2行、3行、4行的时候，你就会开始累了。而这时候，如果你的朋友约你去做另外一件事情，打 game 吧，或者是他说走，我们去打球吧，我很肯定的，你现在马上就没有厌倦了，你现在马上也不觉得累了。可是呢，要是你现在打个比方，你在和你的朋友玩个手机游戏吧，然后你的朋友就说不行了，我们玩了这么久，是时候开始要复习了。于是你坐下来，你明明很有精神的，刚才玩游戏的时候明明就是很有精神的，可是当你坐下来的时候，你翻开书吧，再翻一页吧，不可以啊，我就要累，因为当你在重复性做一个动作的时候，你会开始感到厌倦。如果你真的是因为累了而打哈欠，那么你这时候你就应该要离开你的那个环境，去外面走一走吧，去后面拿个零食吃吧，喝杯水吧，反正你让你的身体动一动。当你在动一动的时候，血液循环快了，那么就会输送更多的氧气去到你的脑袋。这时候你再坐下来，再回来继续做你要做的事情，好吧？这是我为了方便你们的理解而做出的 theory 的解释。如果你有兴趣想要了解更多的话，你们可以去找Mr. Google Miss Google Mrs. Google 跟你们介绍我这个好朋友，以后我都会叫他叫做股神。所以呢，以后当我 refer 给股神的时候，你们就知道你们应该要去找我这个好朋友问一问了。
好吧，这就是今天我的影片。在看我的影片的时候，你打了几次呵欠呢？在以下留言让我知道吧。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这些没有用的知识的话，请让我知道，我会尽量给大家找个答案，好吧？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那么请按赞分享。还没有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 的话，请按 subscribe，点一点旁边的小铃铛。我们下回再见。我不会左边的，这样子。